M1 Studio， 咱们今天玩的这是雷电的第4盒了，月闪，也就是咱们所谓的钟馗了。现在这个官方嘛，这角色已经出来了各种各样的照片，但现在还没正式的出货。第三方先做出来了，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三方对这个新干线号有什么样的理解吧。盒子的外包装依旧跟之前的一个风格差不多，而且它们的盒子尺寸都是一般大的。这边有一个玩具等高图，玩具的实物变完就这么大吧。然后背后这里是几些实物的照片啊，当然它是不带铁轨的啊，这个铁轨可以自行拿那个乐高 MOC 一块，然后还有它合体的一个样式，其实挺帅的。纸品方面，一份彩色的说明书，格子印的非常的小啊，而且变形的步骤挺多的。其实来说啊，毕竟没有那么复杂，可能说明书有一些步骤画挺绕吧。配件的内容，首先每一节车厢都会有一个拖挂，也是中间带磁铁的，直接吸上去以后再扣上，跟之前的那个出的是差不多的。单体人物的小枪有一些涂装的刻画，还有一个大大的胸甲，这是最合体的时候用的，单体的时候其实用不着。但是我们可以看一下胸甲这边的细节，首先这里翻起的卡扣，这是连接的地方，然后呢在这个位置里边它有一个橡胶垫，最后变完了以后车头那个尖尖的地方会杵在这里，你放了一个橡胶垫的话，第一个不会磨损到漆面，第二个它有一个缓冲减震的效果，挺好的，一些小想法设计的挺贴心的。尾中的形态吧，其实在一些细节处理的还是挺不错的，尤其我挺喜欢它把后边的这个地方啊，车一节一节车厢中间连接的那个门的刻画都做了出来。车窗的部分全部使用了茶色的透明件，车顶的这一块也全部上了银色的涂装和一些细节的点缀效果。其实说起来的这个车厢唯一的一点问题就是短了，给我的感觉除了短，其实这一节车厢做的还不错吧，效果什么的也挺像样的。当然在一些密合线的地方可能我变得还没那么仔细啊。接着屁股后边这里的一个 C 型咬扣也是可以跟这么插上，因为雷电的6个火车可以进行一个合体，说白了就是车厢一节拉一节嘛。但是6节车厢挂在一起它就能飞，你说这个解释，给我一个解释，再解释就是赛博特人的科技了。那我们直接就先把它变成合体的形态来看一下吧，因为最后是人形回归啊。变形的第一步，首先我们老规矩，先把轮子翻过来，锁扣的这些地方给它压平，前方这里的导轮也是锁扣压平，折叠好，哎，然后进行一个大拆卸。首先中间的这一节顶盖先拆开，好，它这一节主要是前后有2个7型的挂钩挂在上下的地方啊，主要是为了把剩下的地方揪住，整个的叠起来。然后注意看，这里又有2个燕尾扣子，所以这一节也要拆，先拆中间。好，全松掉。大脑袋合体的大脑袋是隐藏在身体里一起变形的。全部拆松以后，我们把下方的这个面板180度回折，填到这里边，夹心夹起来。先把这些阻挡的地方先让开吧。整个的这块胸板往后拉，连同脑袋这里全部腾开空间，然后从下方这里蓝色的这一条拆松，下方这里有扣子啊，连接的插点的地方，整个的翻过来，前边这里折2段，1卷2卷，把它卷回去，先放在这里备用。好，注意一些维度咬合的小扣子，1卷2卷放起来备用它。这前边的一节可以卷进去，然后顺势把这个车头也打开吧，左右拆分一个 Z 字折叠往上提，把这一块整个的拉上来，
拉上来以后，其实中间这个锁扣可以锁一下，再结合一层。好，这个鼻尖的部分我们就跟这么折叠起来就行了，放在这里备用。腾开一切的空间之后啊，这一块是比较难拆的，注意一下，这里是一个暗槽的燕尾扣子，把这个燕尾扣子卸开，然后呢，这其实是2条胳膊，我们把这里打松一下。它和车头这里也有2处连接的卡扣，暗扣的部分，把这里全部打开，打松以后，把前边新干线的这个头上的小尖尖折进去，折到下方，然后整体的把这大脑袋连着杆拉出来。我们这样看吧，大脑袋翻起来的时候，注意一下倒角的扣子对折好，左右2个造型的腮帮子翻好，然后头上的这个尖刺啊，在收纳的时候它是躺下去的，其实是挺有韧性的一个零件，然后把它立正翻起来。我们现在其实需要做的就是把这个杆子往前倒，然后根据这个弓字的杆插到这个孔里。不好解释啊，反正咱们变变就看出来了。往前折，折这些杆儿，稍微的扭一点角度。好，夹在中间的缝隙里，然后左右这里又有2个卡扣，卡在银色的车顶上，这就变到位了。然后 Z 字折叠，把这个车顶整个给它提起来，左右这边挂钩挂上，脑袋其实就跟它们放好就行。下边这个导轮的面板旋转一下，贴上来，放在这里备用。好，前面的这一节我们就变完了。这里的2个导轮的燕尾扣子要拆开，很紧啊。好，拆松，整个就把2条腿打开了。打开以后，我们先把这2块板往上折吧，折到上方来，不要阻挡。腿部先折起一个90度，然后旋转一下关节啊，旋转到什么位置，就把这个膝盖的关节朝前，把这个开口关节往前折，接着再把这一圈小腿的部位再转一个角度，也就是最后让玻璃对玻璃就行了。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拆开几个小的扣子，这里的一个搭扣搭在这个洞里，然后脚丫子这块的卡扣要完全的解开，这个地方翻起一个梯形的挂钩，再往这边看，这个地方是连接肩膀的合体关节，立起来。然后还有一个小细节不要忘了，在这个地方往里怼进去一个洞就好了。嘿，我说这儿不要忘，前头这个钩子忘了，一会儿咱们再翻吧。然后这里的一个扣子，这里的一个钩子，这里的一个扣子，这里的一个洞压进去，脚尖儿、大脚板吧，把这里的卡扣都拆开、拆松掉，然后合体的关节露出来。好，接着我们可以把这个带导轮的这一节白色啊，90度回填进去，回填进去，这里有一个卡扣，定一下位置。好，现在的准备工作差不多了。我漏了一点点，这个地方要翻出来2个钩子。我们开始密合吧。这中间主要有很多的连接锁点。首先，根据膝关节把这一节折下来，让这个扣子上下套合咬在一起。这个灰色的零件，深灰色的零件怼到我们刚才按下去的洞里，前方的器型挂钩挂在脚踝的这个凹槽里，一共有这么多的连接点，我们得调整着挂，一节一节的来。好，压上这块怼进去，器型钩这里挂上，
好，咬住，检查一下所有的锁扣都锁在一起了，再把这个大脚板锁上去，所有的卡扣再闭合，就咬得很结实了。这里边也是啊，先把这个深灰色的零件怼过去，怼穿它，然后上方这里的卡扣挂上，前方的梯形挂钩再挂上。好，咬得很紧实，然后再把大脚板等于锁完了以后吧，就把这个梯形挂钩给你锁死了，所以又等于再进行了一次加固。接着我们把这个地方往出蹬一下，它下方这里还有一个连接杆在裤衩的位置，蹬出来以后把这两块插在一起，变成一个背包。说是背包啊，相当于一个背板。大胸甲翻起来左右的两个卡扣，这两个卡扣就是插在这两个竖槽里了，怼一下，然后前方导轮的这个板要竖着，放到这个空间里面去。合体完的尺寸还是挺大个的，这钟馗的合体造型，而且挺重的，一体性其实很好，锁得非常结实。当然，它要是最后再跟下方的那个铁腕连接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边有很多的扣子。看一眼吧，两个挂钩，两个滑槽，然后还得把这个玩意儿翻开，这里边还能翻出一个来，又一个梯形的滑槽。所以它最后结合锁的时候是这样锁上去的。侧方这里呢，它用两个夹着把这块胳膊夹上，这玩意儿就是个片片包裹。可以说这个设计师就是把片片包裹玩明白了的那种。来吧，我们再把它变成人形看看。胸甲卸下来，两个扣子给它翻好，放到旁边。往开拆这一块可不好拆，先把这些扣子回归一下，把合体的扣子给它放回去。裤衩下方还有个弹簧啊，先拆脚，把脚部中间所有的卡扣打开，然后把这个梯形钩子拨松，上方这里的套合钩子也得拨松，把这些扣子都打开以后，掏出来这个，最后掏这个，一条腿解开。我们直接先开始处理腿部吧，这个是裙甲撩起来的。腿部处理，记得我们刚才顶下去的那个方空啊，把这个空档的地方再把它填回去，然后合体的连接件翻回去。这个地方再注意一点，在变成人形的时候，这里要解开一个小锁扣，把这锁扣子打开，这一块导轮的地方翻折起来，腿部直接的包下来，然后这个蓝色的边缘翻下去，脚丫子这里一个 Z 字折叠，其实很简单，这里一个 Z 字折叠翻起来，然后把这小车门旋转到脚底，这个变成了鞋帮子。好了，其实一条腿就变完了。这里转一下，很简单。先把这个方桩顶出去，然后把这个合体关节放进去，主要是注意这个锁钩，把它打开就好了。导轮翻起来，把这一块整个的包下来，就是一个零件。蓝色的边缘缩进去，脚丫子侧帮打开，就是银色的底儿啊，打开，小车门翻下来，
Z 字折叠，把脚往前伸，又一个 Z 字折叠，好了，又一条腿，膝盖转正。变到这儿的话，我们就开始拆吧。这地方先放下来，然后依旧是拆开胸板，因为胸板下方有很多的锁点，把这个地方解锁开，然后车头的部分这一块脱开中间的卡扣，卸松，卸松，好。大脑袋这里尖儿翻下去，然后把耳朵侧面的这两个旋转一下，摆在这备用。上方这里我们来看这个架子，车头直接往后拉，松脱开上方这里的两个卡扣，把这两个合体的两个大七星钩翻进去，解松这里，然后从肚子里边顶一下，整个的把胳膊的这一堆零件90度折叠掏出来。掏出来以后，再从上边一个双段的关节压平，把肩膀变出来。拳头从这里折出来，然后一个 Z 字折叠拉长，把下方的盖板这里锁上，整体的这块卷进来，然后颜色的面板往里卷，这里的锁扣锁上。也没锁到啊，我们先把胳膊往起抬一截，把这个关节打开，这关节下方这里腋下的这块白色的板件收进去，左右这里其实有插销，把这个地方锁上，哎，肩膀再放下来，肩头的这块板遮住，这个钩子最后是要锁到这个孔里，所以现在要进行一个对准。另外的一边也是，先把这一片整个的白色从根部旋转下来，接着再把肩膀的关节抬起来，腋下的这块零件翻上去，拳头折出来 ，Z 字折叠，现在已经拉长了，然后把这一块蓝色的挡油零件放下来，包一圈卷上，好了，肩膀头子摆摆好。这个时候来锁胸板，锁胸板之前，我们旋转一下脖子的位置，把这个零件整个的插到肚子里去，竖着插，一个轨道滑进去。从这边看看。连同导轮下方的板件整个的扣过去，好，开始锁定。记得这两个梯形的挂钩一定要和蓝色胸板洞卡住。这个时候胸腔中间是空的嘛，我们把肚子这个钩子打开，可以看到这儿有一个小凸起，这个凸起最后对的是大头的脑袋，也就是顺着这个连接杆卷一圈，头顶这里有一个孔，插到那个凸起里。后脑勺这里是一个带弹簧的零件啊，变形的时候自动就按进去。屁帘子再提起来，卡上。这里肩头两个卡扣，把背包往上一锁。脖子归位，用这个扣子往下折叠一下，用它的摩擦力让这个轮子紧一点，也就只能做到这个程度了，但不是锁点。所以呢，哎，有总比没有好嘛，总比那个左右旋转耷拉着强，好吧，也算是一种解决的方式了。那么好，Moon Studio 出品的这一款月闪变成人形，就是现在的样子了。其实它的变形还真的简单，可能从火车形态变到合体的形态看起来有点复杂吧。我说实话，这6个给我的感觉，他们单体从火车变人都不难，但是要变合体形态，其实得费一番的心思。
因为有很多东西它想尽量的一体变形出来，所以有一些地方避让啦、卡扣什么做的还是挺多的。就是整体玩下来给我的感觉吧，这一套的变形设计是一个非常标准的片片包裹。你从它的卷腿部的、卷胳膊的，还有后边的屁帘子以及包脑袋的，最终合体时候的样子，都是一片片包裹。其实这是一种我非常不喜欢的设计风格，但是你放在雷电上边，它就得这么设计，你没错。就跟之前的那个细胞大地是一样的道理，你细胞大地不包片片，那没得可包了。所以呢，它的火车形态也好了，人形也好，包括它最终合体的形态，起码这个大脑袋不用拆下来，这一点我觉得还是有一些想法的。但是最后的这些片片包裹包下来的感觉嘛，我觉得还是刚才说那句话，这设计师真的是把片片的这种设计、杆子的设计给玩明白了。有一些地方设计的其实还是挺有想法的，而且最终合体起来以后的那个样式吧，你可以看到环环相扣的卡扣，这些卡扣保证了它的一个绝对的稳定性，相对的你在变它的过程中也要付出更多的心思。但整体来说的这个人形啊，我觉得美型度什么的还挺好看的，身上的东西并没有多累赘，背包完全也是在可接受范围之内的。唯一让我觉得不爽的就是屁股后边的这两个屁帘子有一些太大了，也是这玩意儿实在没法藏了，它是尽量想把这个大脑袋一体变形收纳的。如果说没有这个大脑袋的话，这两个屁帘子完全可以塞到肚子的空间里边去，可能也是最后为了合体做出的牺牲吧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雷电的两只脚是直接用车头变出来的，两个手虽然不是一体变形，但是也收纳在了肚子里边，头是一体变形出来的，额外的只有钟馗的这个胸甲了，也就是说这个玩意儿是一个配件，其他的都是可以变出来的。所以呢，这个想法也是挺好的，而且毕竟这回是6人的合体，6人的合体没有用裤衩子，这个就很难得了。这个胯部也是直接可以变出来的，这点想法很好。其实我很喜欢这种环环相扣的结实感，因为最终完成以后，这一套雷电的合体有50多公分高，尺寸很大，身上单体的每个成员的分量也很重，所以必须有一个稳固的主体。再想象一下，这两条腿和身体连接的时候，最终要挂两个单体成员变形完成的手臂，那这个分量也是非常重的，不光要靠它的关节支撑力度，最重要的还是主体的这一个钟馗它不能散架，所以它两侧用了特别多的畸形钩，各种的维度锁。就目前来看的话，我感觉单体变完了以后应该是挺结实的，不过一切还得等它最终合体以后，看它最终的一个稳固度如何，因为毕竟两条胳膊也不轻嘛。老规矩，跟44放在一起，我们看一下身高。总体来看吧，雷电目前玩的这几款成员好像都会比擎天柱单体猛那么一点点啊，感觉脑门好像稍微高一丢丢。很日式的一个风格，也毕竟是日版的头领战士所做出来的这些角色嘛。这款钟馗给我的感觉就是，火车变人形的这个过程其实特别的简单，你甚至完全可以不需要看说明书，就照着火车最终完成以后的那个分模线变形都能变出来，很简单。但是你在变合体形态的时候，必须得看说明书，因为隐藏了太多的卡扣，太多的结合的维度咬合和畸形钩，来让这个主体更加的稳固。所以呢，基本的逻辑就是这个样子，一些细节、一些想法、一些心思，其实最终还是为了服务于它的大合体形态。那么这一款钟馗大概就是这样了，稍后我们一起来玩那款大的裤衩子。